民间故事：男子贪色，连娶10个妻子，新婚夜惊道：怎么是个使女？大家好，这里是疯牛爱世界。明朝年间，浙江温州府有一位不识字的小民，人送外号孙九师。每次大醉之后，能够请仙断事，而且非常灵验。奇怪的是，孙九师大字都不认识一个，但到了请仙断事的时候，他却用如神、龙飞凤舞，比字帖写的都要强好多。孙九师名声在外，当地的人凡是有疑难杂症，都会备上几壶好酒，请孙九师喝醉之后请仙，一来判断吉凶，以求破解之法；二来将仙帖裱好，供在家中祈福。当地有盖新房的人家，也都准备好对联牌匾，或求大仙留名，或求真人留句。说来也怪，孙九师写出来的字不但能合乎人心，而且切合景致，连后来的吉凶祸福也都寓于其中。温州府有一位叫陈旺的秀才，父亲是本府的一位小吏，家里有些钱财，在当地也算小有势力。陈父见儿子一表人才，学业有望，便不肯轻易给他娶妻，非要为他娶一个天姿国色、才貌双全不可。直到陈旺18岁的时候，父亲经过千挑万选，才给他聘了一个媳妇儿，是本地张家的闺女，叫春香。虽然张家家世一般，但春香可号称是温州城内第一美女。陈父下聘之后，便在家里盖了3间大瓦房，准备给儿子结婚当新房用。房屋盖好之后，陈父准备好牌匾，预制好美酒，便去请孙九师，想让他为新房请仙赏字。孙九师来到家里，招呼也不打一个，菜也不吃一口，就知道一个劲儿的喝酒。陈家父子见状，也不好多问，便一直给他倒酒。只见孙九师喝得差不多了，也不说话，便开始提笔写字，片刻间便写下石锦楼3个大字。陈旺是个秀才，当日来喝酒的也都是饱学之士，看到这个和锦的锦字，倒是非常贴切，正合新婚之意。但是这个识字就不好理解了，众人都以为是孙九师写错了，因为是请仙，众人也不好多说话，觉得酒醉之后写错也有可能。有人想让孙九师解释一番，但这次也怪他醉得一塌糊涂，半天也没有醒过来。众人见状，只好随声附和道：恭喜恭喜！这么看来，令郎必然有一位夫人，酒味姬妾，这可是大贵之命。我们平民当中哪有这种待遇？看来陈旺肯定要当大官了。天大的吉兆啊！陈家父子本来就盼着功成名就当大官，见众人如此奉承，虽然嘴上谦让，但心里却非常高兴。当晚，他们父子把宾客留下，大喝了一场。等到了结婚的日子，陈旺便把娇妻娶进家门，掀起盖头一看，果然是一位绝色美女。陈旺见状，欣喜若狂，巴不得赶紧做成好事。但有些朋友不识相，只想拉着陈旺喝酒，一直喝到3更以后，才把陈旺送进洞房。陈旺一腔热情，但准备做事的时候，却遇到了千古难事，这么漂亮的妻子竟然是个使女。陈旺见状大吃一惊，问道：你这么好的一个女子，怎么会有这样的毛病？春香说：我也不知道，奴家生来就是这样。陈旺听后长叹一声，便掉过脸来，半天没有说一句话。春香对他说道：你这样一位好相公，却娶了我这样一个怪物，心中肯定郁闷，但这可能是我前世种下的冤孽，我也没有办法啊。现在只求你能将错就错，把我当个废物留在身边，就当一只看家狗吧。你可以另娶几房姬妾，与他们生儿育女，我一点意见都没有。但是求你千万不要把我退回家里，那样我父母会受不了的，连你家的面子上也不好看。陈旺转过脸来对他说道：我看你长得这么漂亮，确实是人间绝色，虽说无用，可我也真不舍得休了你。不如这样，先把你留在家里，当个花瓶吧。只是有你这样的美貌放在面前，却像见了美食不能入口，
让我如何能熬得住？春香说，不用你说，我心里也非常喜欢你，可是这也解不了饥渴，只怪我无福承受，干着急吧。说完便流下泪来，两人唉声叹气，一夜无话。第二天清早，陈旺见了父母，把昨夜洞房的情况告诉了他们。父母怕儿子受委屈，气坏了身子，一边托几个朋友带他出去游玩解闷，一边把媒人叫来训斥了一顿，要告他一个欺骗之罪，逼着他去张家兴师问罪。陈父当这个小吏，欺负张家是小户人家，而且忠厚本分，便对媒婆说道，听说张家有3个女儿，只有这个女儿是个怪胎，家中目前还有2个女儿未嫁，快让他们送一个女儿来换，否则我就到官府理论，让他们张家倾家荡产。媒人听后只好到张家传话，没想到张家早就料到会有此事，因为怕陈家来闹，所以另外2个女儿一直没有外嫁，因为他们早就想到了退亲这一步，只是想试一试。张家想到，如果陈家看上女儿的容貌，不来退亲便是好事，万一不行，来家里拿此事说话，便拿另外2个女儿挑一个去换回春香。张家见媒人所传之话正好合了自己的意思，就一口答应下来，说道，我还有2个女儿，一个叫秋香，一个叫冬梅，你让陈家自己来挑，省得还不中意，又要反悔。张家的2个女儿上下相差1岁，陈父听说可以兑换后，心想还是选一个年纪小的吧，便选了冬梅。于是便趁陈旺外出没有回家的时候，私下找了一顶轿子，把春香叫出来，先是呵斥一顿，然后把她逼上了轿子。新娘子哭哭啼啼，非要等陈旺回来见上一面才走，可是公婆不允许，必须让她马上走。可怜一个如花似玉的姑娘，只因少了一个部件，便被休回娘家，成了一个弃物。且说陈家的轿子把新娘子送回去后，又接了一个女儿回来，因为2家都顾惜名声，此事做得非常隐秘。新来的这位女儿叫冬梅，与之前的那位春香虽然是一母所生，但是黑白粗细模样大不相同，但只有一样可以放心，就是一家不可能生出2个怪物。当天夜里，陈旺酒醉回家，因为心情不好，喝了个烂醉，回家之后便趴在桌子上睡着了，一直到睡到半夜也没醒。冬梅本想等他回来圆房，实在熬不住，也只好穿着衣服睡着了。陈旺酒醒之后，还以为这位新娘子是那个使女，上前摸摸索索，没想到却有意外发现。陈旺心中大喜，也没有细想，趁着酒醉便与其成了事。片刻间，云收雨散，陈旺心满意足，问他怎么回事。冬梅便将情况告诉了他。陈旺吃了一惊，这才知道又换了一个新娘子。夜深灯灭，陈旺也看不清冬梅长什么样子，但顺手一摸她的皮肤，觉得非常粗糙，心里便有几分不乐意。等到天亮之后，陈旺才看清了冬梅的样子，比春香的容貌差的不是一点半点，心中十分憎恶，想到昨天那个女子虽说是个废物，但至少看着心里舒服，我若再娶一房小妾回来，把她留在家中当个画中之人，闲时看看也舒坦。可爹娘为何不与我商量，丢了一个漂亮的，却娶一个这么丑的女子回来，用又不中用，看又不中看，这算怎么回事嘛？于是陈旺整天唉声叹气，一直在父母面前抱怨，如果冬梅只是丑一些也就罢了，没想到的是，过了几天，冬梅又露出一些毛病，更让陈旺难以接受。自从陈旺成亲之后，总觉得被子里有一股臭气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冬梅比较注意，又洗又喷香，算是遮过去了。可到后来也不能一直掩饰了。原来冬梅从小便有一个尿床的毛病，醒的时候不尿，只要一睡觉就尿床，这毛病也够让人受的。看来也无药可治，否则父母早给他治好了。有时睡觉的时候，陈旺睡得正香，忽然觉得被窝里水漫金山，紧接着一股尿骚气传来，
气得陈旺几次从睡梦中跳起来。陈旺实在受不了，便去告诉爹娘，一顿埋怨后说：“你们赶紧把这个肮脏货送走，仍然把那个使女接回来吧。”陈家父母气愤不过，只好又把媒人找人来商量。媒人说：“你们早说啊，那个使女早就有人想娶，因为娶了你们，所以不敢另嫁。自从被你们打发回家后，没过一两天，春香便被人接走了。如今张家只有秋香一个女儿了，模样倒是与春香差不多，两人站在一起还不太好辨认。当初你们就该选年龄大的，不该选小的。如今换了一次，难道还要再换一次不成？天下没有这样的道理啊。”陈父说：“我可管不了那么多，一锄头是动土，两锄头也是动土。我今天非要霸道一次，不怕他张家不依。他家若敢推三阻四，即使不拉他去见官，我也有办法收拾他，只是怕他承受不起。”媒人遇到这样的人家，心里也是服了，没有办法，只好又去传话。张家听后再三不肯，说道：“他们毛病太多，也太欺负人了，这次肯定不行。换去之后说不定又要退回，还是不换的好。”媒人晓之以情，动之以理，又把陈父的话说了一遍，劝道：“事不过三，哪里还有再退的道理？”张家也是被人欺负惯了，见拗不过陈家，只好答应了。陈家父母因为儿子打定主意要娶使女，不要别人，他们私下听说秋香的模样与使女相当，便在儿子面前故意不提换成秋香的事情，只要儿子初见的时候认不出来，等到入洞房的时候才明白怎么回事，肯定喜出望外。果如他们所料，陈旺见了秋香，还以为是见到了春香，非常高兴。秋香也不认生，与陈旺一见如故，所以两人未入洞房之前，陈旺一直被蒙在鼓里。直到入洞房的时候，陈旺才发现了端倪，又吃了一惊，秋香这才说出兑换的事情。陈旺虽见换了人，但模样毕竟不差，便管不了那么多，与他颠鸾倒凤起来。话说秋香性情妩媚，漂亮温柔，看似什么都好，只是行乐的时候，陈旺觉得她腰身粗了一倍，而且做事轻车熟路。陈旺问起原因，秋香找了个理由搪塞。其实秋香久被父母圈在家里，但毕竟年龄大了，便偷偷找了个相好，早就被人破了身。当她被娶进陈家家门的时候，实际上已经有了4个月的身孕。一般女子怀孕4个月之前还不太容易看出来，但到5、6个月的时候便会粗壮起来，而且肚子一天大过一天，哪里还能瞒得住？陈旺不是傻子，等他知道真相的时候，全家人也都看出了破绽。没过多长时间，连4邻8舍都知道了此事，很快便在当地传开了。陈氏父子平时都是特别爱面子的人，平时都是笑话别人，现在怎么可能留这样一个祸根在家，给外人留下终生的画饼？以前陈家都是暗中兑换，如今却要明做，为的是让4邻8舍知道，好为自己洗去这段孽缘。陈父写下休书，找了轿子，将秋香打发回娘家，以为张家也没女儿可换了，陈父准备再为儿子另娶。可谁能想到，此后陈旺婚姻极其不顺，娶来的女子不是前生的孽障，就是今世的冤家，不是容貌丑陋，就是体格粗壮，关键是一来就生病，一得病就死。最长寿的妻子也没有在陈家待够半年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其中有一位女子长得聪明艳丽，是一个财主的偏房，因为正妻吃醋，趁财主外出的时候，偷偷把她卖给了陈旺。正当陈旺与该女子交杯和解，准备洞房的时候，没想到媒人领着卖主带了原聘上门，要把女子接回去。因为财主知道小妾被卖后，与正妻大闹一场，死活不干，最后还是要把女子接回去，只好带着媒人过来索要。已经到手的宝贝，陈父当然不同意，但财主也很硬气，威胁要去告官办理，告陈家倚仗衙门势力，强占民间妻妾。陈父本来有理，
但也怕影响自己的名声，无可奈何，只好收回聘金，将女子退了回去。此时的陈旺衣服都已经脱了，腰带也已经解了，正要准备打进刑房呢，谁想到新娘子却被抢走了，急得欲火如焚，要死要活。此后陈旺再也不轻易提起婚姻之事，毕竟太难了。但随着年龄增长，陈父心里急啊，怎么也要传宗接代啊。转眼间3年过去，陈旺前后算起来已经做了9次新郎，但是没有一次如意的。陈氏父子整天在家愁闷，不知道该怨谁。最后2人一致认为是这3间房子盖得不吉利，肯定是被工匠动了手脚，所以才这样倒霉。于是父子2人决定拆掉石锦楼，准备重新再盖新房。陈旺的母舅叫刘天成，是一位老吏，平时颇有见识，与陈旺的父亲同在衙门当差。一天，陈父与刘天成说起此事，刘天成问道：“这个石锦楼3个字是谁题写的？你难道忘记了吗？先人取名之意，恐怕马上要应验了。10次合锦，如今已经做过9次，再做1次，可就达到牌匾上的数目了。那时自然夫妻和谐，就不会再有什么意外了。”陈氏父子听了舅舅的这番话，有些豁然开朗，说道：“目前本地的亲事都找遍了，找赶不太好找，这次做亲必须到外府外县去取。”刘天成说：“我如今要到杭州出差，听说那里美女众多，不如让外甥跟我一起去，肯定能选个中意的回来。”陈旺说：“我马上就要参加考试了，做秀才的不让出去。舅舅平时最有眼力，为何不替我选一个呢？带回来跟我成亲便是，我相信你。”刘天成说：“说的也是。”于是陈氏父子备下聘礼，让舅舅随身带上。此后陈家终日盼望刘天成能带一位上好佳人回来。其实此时的陈旺已经饥不择食，在他眼里娶来的女子漂亮与否已经无所谓了，只要能将就过得了眼，生得出儿子，夜里不尿床，娶来能多活几年也就知足了。没想到刘天成人还没到家，就先写了书信来报喜，说替陈旺娶了一个女子，竟是天下无双，人间少有的绝色。陈旺知道消息后欣喜若狂，等到把女子接回来拜堂合锦之后，送入洞房，竟然又出了一件怪事。原来这位新娘子不是别人，就是第一次与陈旺成亲的使女春香。只因春香少了一样东西，被人推来嚷去，没有一家肯要，一直从温州被卖到杭州，换了1-20个人家，但是办不了事，下不了蛋的母鸡，没人想白喂。而刘天成虽然是陈旺的母舅，但当日结婚的时候也没有见过春香的模样，所以当他见到春香的面容后，赞赏有加，便把春香替外甥娶了回来。至于少没少东西，一个做人正经的舅舅又怎么会发现呢？陈旺见了春香，一喜一忧，喜的是遇到故人，不负从前的约定，得偿所愿；忧的是春香有名无实，正事做不得，还是解决不了香火问题。陈氏父子与刘天成坐在家里，愁眉苦脸，大家议论道：“这样看起来，最先所提之字还真不灵验。这第10次成亲，又遇到一个这样的女子，少不了还要另娶。无论再娶来的人好或不好，即使能够白头偕老，陈旺也做了11次新郎，与石锦2字就合不上了。这是哪门子的神仙？怎么这样不靠谱？”大家议论纷纷，也说不出个所以然。却说陈旺早已管不了那么多，当夜与洞房，虽然心情不好，但毕竟见了故人，还要与他重温旧好。一连过了几夜，2人情浓意切。陈旺虽说不能畅怀，但毕竟还是抱得美人归。而春香呢，再见陈旺，也以为是命中注定，动了春心，无处发泄，真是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，说不出的苦楚。几天下来，春香急火攻心，竟然生起病来，2胯之间长了一个疮毒，而且越来越严重，
最后开始溃烂，求医问药也不见好。刘天成知道此事后也有些自责，说道：解铃还须系铃人，再让孙九吃来家里看看。孙九吃也不怕担责任，来到陈家后少不了要好酒伺候，一顿大酒下去，这次竟然没有提笔，而是说起话来。谁也没想到孙九吃出了一个馊主意，让陈旺如此以毒攻毒。没想到陈旺照此办理，还真是天如人愿。几番下来，物极必反，春香不但病好了，而且与正常女子没有任何差别。这是什么原因？后来孙九吃解释道，春香本应是个正常女子，但因为前世孽障未消，今世应受这几年的磨难，所以便长成了这个样子。到了此时，灾星已退，毒疮痊愈，相当于揭去封印，重拾人间之乐。众人这才恍然大悟，更加佩服孙九吃的本事。而陈旺自从春香病好之后，两人相敬相爱，如鱼得水，接连生了2个儿子。陈旺此后不为婚事所烦扰，安心读书，最后考取功名，官至4品，连春香也封了夫人。陈父与张父整日喝酒作乐，早把陈年旧事抛到脑后。后来秋香与冬梅也都嫁了人，至于过得怎么样，不得而知。世间之事往往就是这样，不经一番寒彻骨，哪得梅花扑鼻香。自古好事多磨，正是这个道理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